们接着上一次的课程啊。上次我们已经把半波整流基本特性做一个讨论完了啊。那现在各位来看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换的一个比例换算。好，一般我们在整流换算的时候，现在如果设定是一个理想的 ID 表示理想二级代号，而且是一个纯电单负载。那半波整流前，第一个我们给它是一个峰值。那经过半波整流后，我们直接抓平均值。好，那这边我们上回提过，它会经过积分之后得到怎样？1/1，换成小数是0.318倍。反过来，现在我们所看的是教材里面23页。好，如果把整流后平均值倒推整流前的峰值，我们用拍倍，换算是3.14倍。OK， 那么我们一般交流如果没有特别讲单位，通常是均方根，或者称为叫有效值，rounding scale 均方根值，或者就称为叫 EFF 有效值。那现在我这边所谈的，注意哦，这个就代表是标准正弦波的方式。那么有效值变成整流前的有效值变成半波整流平均值，我们经过换算是0.45倍。那把这个转换过来直接2.2倍。那么这个算法上非常非常怎样重要？否则我们还有一个算法，就是你把整流前的均方根值变成半波整流平均值，还有一个算法是怎样？是走这条路。好，这里是正弦波，完全没有整流。那么你要变成峰值，要乘根号2，也就乘上1.414。那变峰值之后再乘0.318，这样这是一个做法，但就很繁琐。那相对的，你把这个平均值变成峰值之后，再过来把正弦波的峰值变成有效值，我们乘上根号1/2，也就0.707。这是两个loop但是这个时候我们直接换算比较方便，所以直接这两组用0.45跟2.2那么这个0.45跟2.2是怎么来？那我们知道正弦的没有经过整流，它是0.707的峰值，但是整流后的平均值它是0.318的峰值，所以我们看到以峰值为媒介，这个0.707这边0.318，所以就变成2.22。那反过来，如果你把半波整流后的平均值变成整流前的有效值，注意这边是整流前，这边是整流后，这个是整流后，这是整流前。好，那你把这个0.318峰值去除以0.707峰值，你就等于0.45倍。所以这个0.45跟2.2是这样子换算所得到。那这样我就没有必要说一定要经过这个再做另外一次的媒介来转换，时间上不经济。好，那这两个玩法，这样各位知道没有 ？OK， 好，那现在我们以一个例子来看。好，以这个图，各位有看到，这是一个110度的60赫兹的交流信号，没有特别声明，就把它当成是一个悬置波。好，那这个时候这个表达方式，各位要了解。如果老师用顺时方程式，我就可以写注明不要 T 等于什么？是把110乘上根号2，再来 sin 377T 伏特。好，各位，一般交流我们没有特别声明这个单位抓什么单位？均方根。
个就是一个均方根子，但是这是一个 sin wave， 一个正弦波。那我们知道这个前面 sin 前面是什么值？峰值，所以它的峰值是110跟它2。OK， 那各位知道这边你的频率是60赫兹，所以这个欧米伽是2πf， 所以当你频率是60赫兹的时候，这时候它欧米伽就是377。所以这两种表达方式是一样的。那现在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什么圈数比要做降压，对不对？这时候我有两个做法，一个做法就是传统式的做法，我的 VO 我要的是 average， 有时候写成是直流。那这时候两个做法，一个做法就是把100我用0.318倍的峰值。但这峰值呢，怎么办？就把110乘以根号2，也就乘上1.414。再乘上这个1/5。好，那这边有3个观念，这个观念是什么？就是把正弦波它的均方根变成峰值。好，接下来这个部分是做什么？1/5做降压处理，因为圈数比是5:1。那这个是做什么？0.318倍，就是我们玩这一个。你整流前你是给我什么峰值，我变成整流频值，我乘上0.318倍。这样这个数据近似于9.95的。但是考试如果计算机这个 OK， 没有计算机就不好算。那我们另外一个解法，就第二个解法，我直接怎么做？我 VO average， 我用0.45倍的 VOS， 所以这个110就直接写了，因为它是什么值？有效值，我直接做成半波只能用0.45倍。好，接着我也一样乘以1/5，这1/5还是做什么？做降压处理。但是你要记住，这一个数据它维持在什么？它是均方根，所以你变成半波整流前的均方根值。变成半波整流频值就乘0.45倍。那你看到这样这个数据马上心算就算出来9.9，对吧？所以这两个解法各位要去体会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这是一个必须要知道的一个基本关系。好，来我们再举个例子。好，我们看到你这道题，刚刚是两种解法这是解法上的差异，解法1跟解法2。现在我这边是连续两小题，现在我这个题目，我叫你求圈数比 N1 比 N2 是多少？那我们马上想到圈数比，我跟电压比成正比，跟电流比成反比，跟阻抗成平方正比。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这个100伏特，我没有办法转换成任何其
其他形式，比如说电流啦、阻抗等等。所以现在唯一的机会就是用电压矩。好，刚刚已经讲过，一般的交流没有特别标示单位，这边只要看62就知道是交流。交流一般取什么？均方根。那单位要一致，所以你一次测，也就出一圈，你用的是什么？均方根。你二次测也一样用什么？均方根。好，那这个一次测现在给我是150个，显然的，我必须把二次测均方根的算出来，这比例换算就算出来，对不对？还有这时候用导推思考，那你告诉我你的 V2 RMS 怎么办？所以我们马上知道，这时候变成啥？他从这边过来不可能的，因为这里不知道。那从这边过来不行，从这边倒着回来。这时候没有特别声明，就把二级线看理想化。那这时候我们知道倒着回来的话是怎样？好，这边变成在解题过程当中多一个步骤。先怎样？先我们把整流后的平值倒推整流前用什么？2.22倍这个输出的一个低性值。好，但是你告诉我，你有没有告诉我输出低值？没有，再追欧姆定律，这个 VO 低值就怎样？把 IL 就是 IODC 去乘谁 ？IL， 那100平方培去乘上1K， 所以它等于100伏特。100伏特乘上2.2，所以等于222。那100比222，所以就1比2.22就取得。好。不要忘记老师给同学，我很喜欢用导推思考，比如说缺什么找什么，这样你就不会说这个题我没有看过我没有看过，我什么都不会，就很麻烦。所以用这样的方式，你缺什么？你说圈数比用电压比，那知道数一圈，你就想办法找次一圈。次一圈电压怎么办？用负载元件的一个电压倒转回来，所以把半波整流的输出平均值，我倒乘2电压变成什么？整流权的均方根值。那这个输出的平值没有给但是它有给什么？它没给电压，它有给电流。你就把电流乘上谁？电阻，就这样一路追就对了。但如果今天考试考演算题，记住老师导推思考的话，第一个想法是真正解题的第几步骤？最后一步骤顺序不要乱掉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那part 2部分，2级最小额定电流，告诉我什么叫做额定？可承受的上限。额定就是可承受的上限。那所以抓什么？抓峰值。好，那所以这峰值告诉我，这个就是顺向峰值，事实上是最大。这边取什么？取峰值。这个最大就取它的峰值。那你刚刚是给我整流后的什么？平均值很简单，我就用3.14就是拍去乘上这个漏的流过的平均值的电流，所以就等于314平方倍。